大家好，我是汽车机械师昌海。我们今天呢在更换一个桑塔纳的左前轮外球笼。这位车主朋友非常的有意思，他把车开过来之后呢，告诉我们他前轮一打轮的时候啊，就是一较劲儿就能产生嘎噔嘎噔的响，有节奏的响声。之后呢，我们给判断了一下，说是球笼损坏。但是这位老哥不相信啊，大家在视频当中可以看到。他自己钻到车下呢，告诉我们是排气管出现了异响，说是这个响声呢是排气管发出来的。之后经过我们再三的解释，因为这位老哥呢，你要说他不懂吧，他也有点懂；你要说他懂吧，他还真不懂。经过我们的一番解释，他才勉强相信了我们说的话，说是球笼的有问题。我们平常在修车的时候呢，最怕一种车主。你要说一点不懂的车主呢，我们一点不怕，因为我们该怎么修就怎么修。第二点呢，就是非常懂的车主，我们也不怕，因为他本身明白。之后呢，我们说修啥呢，他心里也有数。我们最怕的就是，你说他懂，他还不懂；你说他不懂吧，他还懂一些。面对这种车主呢，经常是我们提出的维修方案与他心里想象的维修方案呢，正好是相违背的。所以说呢，在他们的心里呢，就会认为你们汽修工是不是要坑我呀？每遇到这样的车主呢，我们都会多费一番口舌，有时候呢还要被人家拿捏一番人家说别的问题那你汽修工呢偏要说这个地方的问题。就像今天的车主呢，他说排气管有问题，我们偏要说球笼有问题。之后他告诉我们说，既然你们说球笼有问题，那么你们就给我更换一个新的。如果说更换完之后呢，没有任何的起色，那这个球笼子的成本与这个工时费呢，我是不付的。今天呢，我斩钉截铁地告诉他，一定是球笼出现了问题。如果不是球笼出现了问题，我所有的工时费、成本费我一分不要。因为像球笼子出现异响这个问题呢，我感觉是个汽修工呢，他都明白，在判断上呢，基本上不会出错。像我们呢，每个月呢，像维修更换球笼这种活呢，至少也要更换个3、4个，所以说呢，判断呢一般不会出错。后来球笼子更换上之后，这个问题呢症状消失了，车主呢非常的高兴。今天我们着重说一下这个汽车的球笼损坏之后呢，会导致怎样的故障与异响其实球笼子损坏呢，它会导致加速或者是转弯时这个球笼出现异响，特别是在转弯加速的时候不管是前进还是后退球笼子这个异响呢是非常的大。这种响声是什么响声呢？就是嘎噔嘎噔嘎噔带节奏的这种响声。如果出现这种响声，一定是汽车的外球笼出现了问题。通常这个球笼损坏大部分是由于这个球笼的一个橡胶套就是密封套破损引起的破损之后呢，它会导致水或者是泥沙进入到球笼，导致呢球笼异常磨损。同样呢会导致球笼内的润滑油泄漏，出现异常磨损后这个球笼的矿量就会变大，就会出现异响。其实呢，汽车的球笼是一个很重要的部件，非常非常重要就相当于我们后驱车的传动轴。球笼呢是安装在半轴的末端，半轴的内侧呢连接变速箱的内部呢叫做内球笼，连接在刹车盘对面的球笼呢叫做外球笼。它是起到一个连接半轴和车轮的作用如果没有球笼呢，动力它就无法传递到车轮上。所以说呢，在平时保养时我们如果将汽车用举升机举起来之后呢，千万要检查一下球笼的密封套是否损坏。如果密封套损坏呢，我们要及时更换这个密封套，不然呢，一旦出现异响，我们再更换密封套呢，就已经为时已晚。球笼的学名呢，它叫做等速万向节。
汽车上常用的球笼呢，通常分为两种，一种是固定型球笼式外向节，它的特点呢是在传递转距的过程中啊，主冲动轴之间呢只能相对转动，不会产生轴向位移。通常呢用于靠近车轮处，就是我们的外球笼。另一种呢是伸缩型球笼式外向节，它也有一个特点，就是在传递扭矩的过程中啊，主冲动轴之间呢不仅能相对转动，而且呢可以产生这个轴向位移。这种球笼呢通常用于靠近驱动桥处。也就是说，在我们前驱动车呢变速箱处，因为我们变速箱内部呢暗藏着驱动桥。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内球笼。在我们汽修实际的维修当中啊，很少见到内球笼损坏，通常呢都是外球笼损坏。外球笼更容易损坏的原因，其中呢有两个。第一个呢就是我刚才说了，是这个防尘套损坏或者是泄漏导致的损坏。第二个呢就是外球笼相比内球笼呢，在传递动力的时候，它的角度更大、更频繁。所以说呢，只要我们听到车轮嘎噔嘎噔响，一定是外球笼损坏。好了，谢谢大家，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我们下期见。